广告合作 ,136-0333-2639-0335-3663-68, 当独生代开始养育第二孩，谁来为他们补上兄弟姐妹之爱这一刻。九岁女孩争宠退化成婴儿，从种种迹象看来，九岁的小杰都在越长越小。他坚决拒绝去自己的小屋睡觉，虽然在此之前他已经与父母分床睡了两年。他不想去上学，但更害怕自己一个人待在房间。又是他像个受了惊吓的小猫，时刻想往妈妈怀里躲。又是他更像个刚出生不久的婴儿，不停地要求妈妈抱抱亲亲。嫉妒渴望那种在襁褓之中的安全感。眼看小杰这样的状况已经持续了一个月，刚生完妹妹只有三个月的妈妈急得不行，正决心和爸爸一起好好教育一下情绪闹得实在太过分的大女儿。没想到小杰的一句话吓得父母脊背发凉，他指着屋里一个空白的墙角说，第一次见到小杰，天津市安定青少年心理科主任孙玲就注意到这孩子有明显的退行行为，像是一种退化，各种行为能力都倒退回小的时候，比如他一直围在妈妈怀里不肯离开。按照小杰的描述，医生怀疑他已经出现了幻视、幻听行为，要求住院观察。听说家里有个刚出生三个月的妹妹，孙玲提醒家长，孩子应该是因为二宝的出生而出现同胞性丁障碍的症状，这是国际疾病分类诊断标准提出的一种心理障碍，可发于童年的情绪障碍中。简单说，就是随着弟弟或妹妹的出生，儿童出现某种程度的情绪紊乱，表现为对弟弟或妹妹的竞争或嫉妒。孙玲认为，应该对二孩家庭涌现出来的儿童心理问题给予更多关注和重视。如果从更长的时间轴来看，对一个家庭而言，这种感情在中国传统文化中有一个精准的表达，既指对兄长表尊敬，也包含了兄长有照顾弟妹的责任的含义。如今在新一代年轻家庭的教育中已被健忘，应该补上传统文化这堂课，到了呼唤替文化回归的时候了。为何这些孩子出现同胞性丁障碍？听了医生的建议，妈妈把小杰带回家细心沟通后，孩子吐出真言。孙玲认为，天真的孩子也有自己的烦恼，从家庭中人际关系的框架来看，他们很容易把多了弟弟妹妹与父母不再爱我的想法画上等号，产生极度的情绪，孩子出现这种情绪波动也是正常现象。他认为问题的关键在于家长的行为和引导方式。以小杰为例，如果家长不及时关注其情绪变化，一味责骂或置之不理，会导致孩子的情绪问题越演越烈，最终更难以控制。久而久之，他可能会分不出哪些是自己想象出来的情景，哪些是真实存在的。确实有不少孩子已经出现了不同形态的幻视和幻听，还有的孩子对弟弟妹妹表现出强烈的敌意，甚至有明显的攻击性，出现残害别人或自残的行为。原本在班里成绩名列前茅的涛涛，因为极不守规矩还动手打人，哪个老师都拿他没办法，几乎又被劝退了。原来他的转变是从弟弟出生后开始的，一个邻居总爱开玩笑逗他说，深深的刺激小男孩心里，他的脾气越来越大，几次动手打过那个邻居，趁父母不注意的时候，他总狠狠地敲弟弟，疼得弟弟哇哇大哭，又引来父母对他一通责骂，也没少因此挨打。他变得越发无理取闹，吃饭要让妈妈端到床上喂他，连大小便也要妈妈端着便盆在床上给他接，只要不依着他，他就在床上没完没了地打火哭闹。很快各科老师都请家长到学校，反映涛涛上课不听讲，低头玩自己的东西，甚至在课堂上随意走动，从不写作业。孙玲分析，这是典型的同胞性丁障碍爆发出的行为问题，多动，注意力不集中，不服从父母的指令，与父母对立甚至冲突，爱发脾气，甚至有的会离家出走。
在孙林看来，出现较严重同胞丁丁障碍的孩子，当然有其自身性格特质的问题，但更重要的原因是家庭教育出了问题。孙林建议父母应该真正把孩子当成家庭不可或缺的一员，打算要二孩后，应从怀孕到弟弟妹妹的降生都让大宝参与其中，让其体会到分享的快乐，感受到自身的价值。遗憾的是，这些年轻的父母自己也都是独生子女，他们自己的成长经历中已经缺了兄弟姐妹。这一刻，二孩时代对过去几十年家庭教育理念提出挑战，父母生二孩导致老大焦虑不满，甚至以死相逼的例子近年来并不鲜见。此前有媒体报道，青岛一所小学四年级班主任称，班里有七八个孩子搞了个反弟弟妹妹联盟，集体抵制父母生二孩，还有一位四岁男孩给弟弟起名多多，多余的多。不久前，一位小男孩哭着疑似威胁妈妈不生二胎的视频在朋友圈走红，而湖南邵阳一位15岁女孩干脆直言不讳地告诉父母，你们敢生二胎，我就马上给你们添外孙。有人认为这是孩子在虚张声势地表达不满情绪，不必太当真，但孙林认为父母应及时关注孩子的情绪问题，如果童年时期这种负面情绪持续时间很长且无法及时调整，很可能会导致极端行为。这已经不再是一个家里兄弟是否和睦的小问题。赵立民从文化的角度来分析，孝悌文化的传承和发扬关系到整个社会良好秩序的建立。他也看到眼下悌文化缺失不仅发生在中国，也是一个世界性的问题。全球性的低出生率、少子化使得兄弟姐妹的关系在减少，这个问题在中国可能更加显著一些。持续多年的独生子女政策让人们开始淡忘了兄弟姐妹之间的情感关系。如今的孩子已经是独二代，一个孩子从出生起就习惯了独占父母和祖父母等独个大人的关爱。当中国迎来二孩时代，这些被捧在手心的独苗必须学会面对一个新的变化，要与新来的弟弟妹妹分享大人的爱。这不仅是对孩子的挑战，也是对过去几十年家庭教育延续下来的理念提出了新挑战。孙林清楚，前来就诊的孩子大多是因为情绪问题导致无法正常上学，父母才想到来就诊求医，可见家长还是更关注学习情况、学习成绩，而忽视了健全人格的培养。赵立民认为出现这些问题也受到现在年轻一代生长生活的环境影响，因此从人类文明的发展来看，也在呼唤悌文化的回归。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news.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